三类人快筛阳视同确诊，已经上路，眼看确诊人数节节升高，直言海啸即将到来。新北市长侯友宜再开重炮，半个月前我就呼吁，未来快筛阳视同确诊，赶快做法配套措施。半个月了，中央换了三类，其他类还没换。双北市长都呼吁应该尽快全面开放，但陈时中仍强调，快筛有15%的伪阳性，还需要专家开会讨论。中央在这部分不要太僵化，不要苛就于在整个程序跟法律上。抱怨也没有用，不应当是被追着跑，应该是事先有规划。现在我们每天都疲于奔命啊。直呼中央动作太慢了，柯文哲更呼吁，应该快筛阳视同确诊就赶快给药，别再坚持 PCR， 否则会死很多人。有吃的那一组啊，那个效住院跟死亡会下降到80几%。时间越缩短，就是能力也会更好，专家也认同。目前轻症跟传染力一定要严控，只要快筛阳性的人，他愿意接受，我们就给他药，可以减少轻症再去传染的机会。如果能够在3天之内能够达到诊断使用的这个效果的话，可以到达89%，真正的这个超前部署就在这个地方。快筛阳等于确诊，专家也主张尽快给口服药，才能降低病毒传播机会。全民齐喊快一点，就怕等中央开会讨论完，几天过去又有多少无辜生命消失？记者郑昭鹏、陈怡柔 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